立头蜂虎属于佛法僧目，蜂虎科，体长约20公分，分布于中南半岛、印尼、马来西亚、泰国等地方，栖息于丘陵或林地，会在山坡土壁挖洞筑巢，多在空中飞行和捕食，伴随着鸣叫声，有时也会站在树顶或枝桠上。性喜结群，群体由10余只到近100只组成，但不与其他鸟种混群，活泼好动，在一起生活时总是吵吵嚷嚷，极为吵杂，声音可以传到很远。盯着目标，当它离枝飞起的刹那，紧按快门，留下永恒的瞬间。